主席、各位同仁、各位官员、各位媒体理事先生早。主席，我要请赵副部长。请赵副部长。委员好，委员好。副部长早。那个，我实在一时不想提这个问题啊，在这个时候来问副部长。但是我们呢、啊，在眷村呢、啊，大鹏新城啊，这个眷村到现在为止啊，我们已经啊协商已经完成了。那么在这个修缮的过程之中啊，我们一直没有感受到我们国防部积极的态度啊。那我们在市政府协调的时候啊，也明定啊，在十二月底一定要完成。但是到现在为止啊，我们眷村每天都很担心。所以我想这个部分呢、啊，是不是请部长啊责成啊，啊我们下属啊一定要按照协商的进度，因为如果还要我们每天搞这样，这事到底是不是反腐权我都搞不清楚，为什么会这样呢？我们本来讲你找那个建筑工会要评定这个修缮内容，七月底我们四月份就已经提起，希望你们尽早办理，啊不要等到项目都出来了，该做的就先做。结果一直拖到现在。跟委员报告，我们一定会责成主管单位要求，而且现在来讲，就是有关于这个消防这一方面啊，都已经改进完成了。那土建的方面，我们在十二月底以前一定要把它完成。吴部长，我想是，你承诺，我放心，是不是？也责成你们所属直属单位。跟我们啊眷村的啊这个联络人啊主管的负责人呢，也这个管道也让畅通，好不好？是，没问题。现在啊，我们开会本来上个星期，现在要延到这个星期，到底哪一天都还搞不清楚，搞不定，那人家怎么放心？因为从我们这个眷村已经多久了，改到现在，坦白讲，如果是你自己的父母住在那里，你放心吗？鲍委员，这个建福处的这个代处长都在这里，所以他们也都很清楚，所以现在要尽快的跟消委会要完成。我都他们 OK 的，他们也处理的态度我也肯定啊，也帮了忙。但是呢，这个进度让我们眷村不放心，是不是？我们应该跟这个我们的这个负责人呐、啊，比如说像里长啦、啊，我们府主委啦，让他们。很清楚的了解，像现在这种态度，我知道我们建筑这边很用心的、啊，很积极的、啊，但是他们不放心，为什么？那为什么这成这样？我们沟通，然后尽量的多沟通，给他说清楚，让他们了解，对啦，赶快完工。重点在这里嘛，好不好？是，我们很认真的做事，但是下面不知道，会加速，就加速，每天都不放心，打个电话给我，那我们怎么办？如果再出事怎么办？我都不晓得怎么回答他们，好不好？因为这个真的太久了啦。好不好？是，好不好？这个谢谢了哈。那请问就我想请我们那个总政战局那个王代局长，好不好？王代局长啊，这队长，那个那个建改啊，基金现在又增加要贷款69亿是吧？是的。那么现在总个这个举债啊，已经600多亿了。鲍委员，616亿。616亿有没有自偿能力？有的。啊，副部长你请回座。啊，有怎么自偿？鲍员，以我们现有待处分的圈地来说，我们是资产大于融资。就整体面来看，长期如果做多样性的土地活化的话，这个部分应该是可以偿还，没有问题的。但是我们大笔土地我们要卖的话，还是要到我们的这个国有财产局去嘛，是不是？是的。那这些从国有财产局拍卖的钱会回归到我们的这个建改基金来吗？只要经过这个程序，一定是回到建改基金。但是你有没有想过，我们国有财产局现在又明定了500坪以上不得标售？是的，知道。那这样是在小的这小块的土地呢，有能力才偿还这些债务吗？鲍委员，正因为国家的政策已经定出来了，我们就不能够再用传统的思维，纯粹靠土地的标售来做眷改资金的益助，所以我们今后会采取多方的方式来做土地的活化运用。那土地活化运用包括有部分的这个眷改的房式可以标售给民间获利所得来偿，这个来偿我们这个
啊，建改基金吗？是不是这意思？不管是公办督更或自办督更，我们会循着既有的作业规定，循着我们的程序来办理。因为这个哈、我想，这个我们这一部分一直看到我们基金我们也监督不到，但是我们用基金的方式要自掌能力，现在国有财产局又评定这样的话，我们很担心你这个越来越庞大的负债你到底有没有能力偿还我们整体评估还是有信心的。好，另外呢，那个海军左营高尔夫球场那么现在呢，左邻右舍都盖了很多新漂亮的这个球场，那么不止从过去的这个盈利获利到现在的已经支出了会员1000多人，现在剩下208人那么这个球场到底有没有存在价值？这个土地怎么活化？这个部分我想是否如果没有存在价值，是不是应该考虑要让它关掉？让它土地能够活化来应用呢？鲍委员，这个问题我请海军司令部的黄参谋长跟您报告。好，刚才请黄参谋长。参谋长，请。委员好，我是海军参谋长黄曙光，在这边做有关海军高尔夫球场的这个土地这个使用的状况。那这个球场是用了51年到现在，是在92年的时候，这个要国税局提出来要缴税，我们就把87年一直到96年要缴税。那加上后续因为这个高雄这个三铁共购左营的土地增值税相对的增高了，所以他现在一年从97年开始，一年缴税要缴1013万，所以整个加起来，我们等于是把以前的营收的钱再回补到去补这个税。那事实上，我们在经营的这一段过程里面，我们发现到一件事情：从97年，我们的亏损的是300多万，那逐年已经在逐渐降低了，现在已经到160几万，那整个的来运用的话，在我们的海军的这个服务事业一整个运用的话，怎么会呢？98、99还亏200多吗？对，200多，现在到我们100年的。你现在是你先我们花用这么多的精力、人力，还有这个球场用这么大的土地，我们一年这样营收，你觉得这样划算吗？这样也不是我们的专业，是因为这个是你的会员从1000多，现在已经降到剩下208人了。那表示这个球场的存在价值应该考虑土地来活化，而不是让少数几个人在这个球场上我也打球了，但是我是觉得是否有必要，我们真的要用心检讨一下。谢谢委员指导，我们下去做审慎的评估。如果真的不入不敷出的话，应该考虑让他关门让他回归正常，让土地来活化。我说我们建改基金亏损这么多那是不是我们应该要有很多的资金来挹注这些亏损也不太妥适，周遭已经这么多的球场了，好不好？是，我们会。